来啊！咱就用摇花唱歌，用救咱的石盘出欢喜的声。咱就到伊的面前感谢伊，用诗歌用伊出欢喜的声。因为摇花是大的上帝，是大的王，赢过拢总的上帝。这是请咱起来吟圣诗27首，上帝做咱代代帮赞。请坐。这是请咱三甲来献上感恩的祈祷。亲爱天父上帝，感谢你拣选有罪搁卑微的阮，做你国度的儿女。当阮孤单无倚靠的时，你找救阮，做阮患难中及时的帮赞。当阮过去的日子受罪捆绑，你无孝顺阮的罪过。互既然来到你的面前，认罪诚心悔改的人，拢要借着圣囝基督十字架顶宝血救赎，得到赦免。互基督进入阮的生命，互阮成做新创造的人，领受你所赐丰盛的恩典。当阮忧伤丧志的时，你是赐安慰的灵，
温柔陪伴夫妻阮行过生命中的山幽谷。享受伊治的灵和身体欠满的得到医治，倒伫病床不方便的，你使喜乐的灵，互因时刻感受你甲因同在的平安。阮一生的日子，拢要活伫天父恩典当中，因为这世间无人比你搁较疼阮。阮的心神要用你来唱歌，唱出满满的感谢，吟诗而乐，你永无煞。愿上帝奉你名所设立的双人教会，伫后个月初3就要进入106天，来自上帝恩典丰丰富富的灌压，甲真侪信仰前辈、牧长甲众信徒尽心尽性尽意的调磨甲奉献。随着时空的变迁，成做一个属都会型的双人教会，接纳来自四方的成员。虽然领受来自上帝无共的恩赐，但是透过同享天父的生命，借着基督进入阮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阮要彼此接纳、宽容。三听好好，共同连结伫基督，成做双人教会信仰共同体，就是基督的身躯。李主任牧师以及牧师团的牧养甲全体信徒热心的参与，要来建立一个同心合一、有疼心、有宣教意向、充满上帝国文化、下入上帝的旨意。英雄一人的教会，感谢天父，今早起你有差遣你忠心的仆人张德仁牧师，要引用保罗借由圣灵的光照所带来的启示，就是基督的身躯，教会就是基督的身躯，以及相关的经文，要带予阮的信息是认识基督的身躯。祈求圣神临在，互传讲的甲自信听的，拢会当得到灵命的造就。要上帝，这是阮也要祈求你怜悯阮所眷顾阮所徛起的这块土地台湾。400年来徛伫遮的人民，前后遭受了外族殖民统治的压迫、独裁专制统治的苦境。那得到你的怜悯，甲真侪前辈牺牲奋斗，解除戒严32年来，人民拥有民主、自由、人权这款的普世价值的生活。但是近年来，因为中国三不五时的这个军事的威胁，甲网络科技伫政治领域顶头不当的操作，搁一寡不实媒体假消息的传播，造成人民对普世价值的价值观认知的错乱，造成社会的不安，和自由民主、人权架构下的生活方式，遭受了非常严重的威胁。祈求天父上帝，赏赐徛伫台湾所有人民，无论生来还是后教，还是新住民，拢有教育的智慧甲勇气，会当存迄个无共款的，求迄个共款的，团结一致，守护台湾，选择将台湾建立成做一个普世价值共同体的国家。阮的祈祷无完全，只是阮要用主教示阮的祈祷文，做伙来祈祷。
这是咱们来启用上帝话，启用文38篇，圣诗后壁面57页，我来启，大家来用。我设施会讲人甲天使的音语。我设施做先知。我设施有招庇的神来教业来移山。我设施尽所有来真济，佮献我的身躯，互火烧。原来是饶宽容慈悲。无行见笑的事，无求家己的利益。无欢喜不义是甲真理三甲欢喜。人来永远袂无去。因为咱所在也无完全，做先知的也无完全。我做囡仔时，讲话亲像囡仔，意见亲像囡仔。因为咱搭对镜咧看，无明。我当所在无完全。现今所存的就是信、仰望、忍耐这三项，其中第一大项是忍耐。这是请咱过来起业，做伙来念圣诗317首，你若欠过真失望。
请坐。多谢圣官弟要赞美，因要用的诗歌是着祈求。感谢圣官队的服侍，将一切恩光归于天父上帝。这是咱们来强读上帝的话，记载伫圣经新约哥林多前书12章12节到27节。现在中文译本266页，台语汉译本197页。我要用现代中文译本来强读12节。基督就亲像一个身体，有侪的机体。虽然身体有侪的机体，到底也阁是一个身体。同款，咱无论是犹太人，也是外邦人，做奴隶的，也是自由的，拢对同一位的圣灵来受洗，成了一个身体，而且共同来享有这位圣灵。14节，身体毋是只有一个机体，乃是对真济的机体构成的。如果骹讲我毋是手，所以无属于身体，伊也袂当因为安尼就无算身体的一部分。如果耳仔讲我毋是目睭，所以我无属于身体，伊也袂当因为安尼就毋是身体的一部分。如果全身是目睭，怎样会当听呢？如果全身是耳孔，要安怎来闻呢？
毋过上帝按照家己的旨意，甲遐个无同的机体，拢安置伫人的身体顶头。如果遐个机体拢是一样的，怎样会当算是身体呢？其实机体有侪个，身体却只有一个。所以目睭袂当对手讲我无需要你，头也袂当对骹讲我用袂着你。反倒转，身体上遐个看起来比较较软弱的机体，更加是咱所袂当欠缺的。伫咱的身体上，遐个看起来无介重要的部分，却是咱所特别爱注意、爱护的。遐个无介好看的部分，尤其是咱所着爱关注的。遐个比较较美观的部分，就无需要特别的装塔。上帝安尼安置咱的身体的各部分，甲搁较大的阳光分互遐个比较较无美观的机体，安尼互整个的身体无致到分裂。互无同的机体会当互相来关怀，一个机体受苦，所有的机体就一同受苦；一个机体得到荣耀，所有的机体就一同快乐。恁就是基督的身躯的身体，每一个人拢是机体。圣经以上，那个咱。是大专的纪念主日，咱有得到张志仁牧师来甲咱传讲信息。恁是基督的身体，请咱恭敬来听。弟兄姐妹平安。今日我是受北区大专事工的派来到伫咱双连教会，甲正人、甲咱正兄弟、正姊妹做伙礼拜，伫即个所在三甲分享上帝的话。那咱今日要照头拄所读的圣经《哥林多前书》12章12节甲17节，三甲来思考一个题目：恁是基督的身体。保罗伫咱头所读的圣经内面，将电教会也好，一间教会内面的某一个团体也好，还是个人也好，譬如做有诶扮演脚的角色，有诶扮演手的角色，有诶扮演目睭的角色，有诶扮演鼻的角色，每一个拢扮演无相像的角色，每一个人拢重要，但是每一个人袂当离开。比如讲，脚袂当离开手、目睭、鼻，讲我脚上要紧，其他人无需要。安尼机体无成做机体，就像目睭袂使讲我目睭上要紧，下伫上顶头，其他脚、手、耳孔我无需要伊。安尼机体嘛无成做机体。保罗通过即个咧，甲咱讲上事，机体需要其他机体的帮衬，互相合作一个，安尼才是一个完整的教会。伫即个经文基本上是咧强调分工甲合一，因为迄个时阵伫哥林多教会已经拆立，伫遐分立。有人讲我是保罗派，有人讲我是阿波罗派，有人讲我是彼得派，有人讲啊，恁拢用人的名挂的，我这个派别无挂人的名，直接讲属基督的。保罗讲安尼嘛一派。伫教会内常常有即款的个。团体甲团体啊，是讲教会甲教会常常会分讲，迄阮的工课，迄恁的工课。保罗讲毋是，每一个工课合作伙，才是耶稣基督的身躯。当咱就要用保罗的4个譬如，就是讲骹、手、目睭甲耳仔三甲来想。伫教会史，也是讲伫台湾教会史中间，有真侪人扮演骹，有真侪人扮演手，有真侪人扮演目睭，有人真侪人扮演耳仔。咱三甲来思考，来分享这个故事。头一个，恁是基督的脚。
1888年6月初9，是嘞，6月到9月，老兵团我想免加解说，伊伫遐咧整理田整理田的项目要增加税收，因为咱拢基本上有一个观念，我收偌济无啥有政府知，我呢报较少咧，爱当税抽较少咧。我做2区田，我甲报1区；我做2架田，甲报1架就好。若要做4架田，我最好甲报2架。老民团讲哪有可能？台湾的田那收遮少的税，来查，迄一查咧，哇！发觉讲情形无啥共，毋然呢，讲随爱补缴，搁爱补缴几年，所以迄官吼真严苛，爱因随补缴。加上迄个时阵地方发生一个代志，有一个人叫做刘天王，这是民间的一个人。因某叫官员吼，清朝官雷福海，甲伊奸淫侮辱。刘天王足受气的，我这做官这样费力，欺负我，还佫欺负正人，怎呢？就一队迄个东部兵部族去抬雷福海，抬这个官，而且攻击附近的兵营。6月中，瑞水、观音山、德田、富里、地上、关山，拢总加入。到后来，连阿美族嘛加入这个反叛的运动。参与行动的人真惊人，5000个人，差不多5000人。这样代志伫台湾史中间算一项足大的代志。不过差不多咧，甲台湾史的人真少提起吼。这样代志甲基督教会小可有关系，我小可伫这个所在提起吼。反叛的军队的口号，原自本是讲抬遐歹官，抬雷福海即款的人。这雷福海抬了，我继续去抬遐其他的官，口号变做啥？讲我抬河洛人啦。这平常时河洛人侪势力较大，平常叫欺负甲迄落。这招这兵部族，招这阿美族来，咱来抬遐河洛人。河洛人去集中伫今玉里的所在，北石沟。叛兵因为北石沟拍袂落来，因准备一个专要落南去拍今仔日大同市。迄个时阵有一个基督徒黄维仁。黄维仁，咱也毋知影伊的孙仔辈吼，有黄德武、黄德辉吼，等等这医生牧师。黄维仁伊是伫迄个东部咧做传道。伊为着2项代志，伊即个代志感觉足不安。头一项，10条家己明明禁止咱杀人，基督徒会当参与咧杀人活动，所以伊非常不安。第二，一个足现实的问题，我若真正对即个刘天王的部队去拍台东市，真正若拍落来，满清的部队对后壁敢袂怎上台湾来拍即个反叛的部队？会啊！阮这参与的基督徒、参与的兄弟要安怎？阮死的啊！所以想来想去拢无办法，唯一的办法是祈祷。是想讲，还佫有一个办法啦。昨伫东部写2张批，7月初5写1张，7月初8写1张，派一个人对东部哪行哪走，走来台南，投稿互台湾教会公报。看伫迄个时阵上近的一支教会公报顶头，讲请正教会为阮想办法，为阮祈祷，替阮求上帝替阮开路。这张批安尼写，伫6月，官员敢有甲百姓提租，真残忍，强迫大家提银，拢写得袂万哩。百姓毋甘愿，后来无拜上帝的人甲阿美族会齐，伫6月25有杀死官员4个。兵丁780人拢死。现主时水尾瑞水吼，北石沟、玉里、新开园、地上拢无去啊啦！哎呀，惨啊！我毋知影后来会安怎。因世俗人讲，若看到河洛人就拢要甲抬，河洛人拢走去北石沟，要带做伙，总是我犹原带伫礼拜堂。我若会死，嘛是上帝旨意。这咱会当看出迄阵一个传道者遮真重吼，讲可能抑个礼拜日有其他的人来礼拜，我袂使离开拜堂，伊伫遐告别伊的信仰，啊，佮请大家为这项代志祈祷，啊，替阮想看有办法无？到底反正情形是要安怎？咱注意到即个中间有人扮演基督的骹，将迄批
咱无法度想象吼，毋通想讲有迄南回铁路、南回公路吼，迄用骹用行一山爬过一山，来到台南，牵伫教会公布的顶头，啊，到有一天丁德林听着看到，讲哈，迄个时阵哪有即款故事？才知影讲，有即款的事，有人扮演骹的角色。其实伫西海岸即边，咱西边即边，1896年，咱中部宣告有一个足要紧的开始，就大兰医师去住伫彰化，啊，伫遐开始看病，啊，从基到今仔日所展现的迄个气力，甲会当做事工，我想咱拢毋免倒遮讲。不过正开始是真辛苦，甚至是上简单的代志，有啥物欠缺，有啥物需要，请大家带到啥物代志。伫彰化发生，伫台南毋知，要安怎？嘛是一个姓潘的兄弟，人拢叫伊长骹的，对彰化半行半走来到台南，将批交予教会公部去看，讲彰基即摆发生啥物事，请大家为彰基祈祷，然后才将回复消息，佮用走转来到彰化。伊坐咱看会到，看个真水、真好的事工的顶头，咱看袂到的一面是，有人无记名，伫遐咧走，因是基督的骹。第二，保罗讲有人做目睭，恁是基督的目睭。哥林多批信强调讲，兄弟姊妹中间，咱彼此需要，咱的话命拢对基督来，就是咱若甲其他的肢体中间，咱彼此无结连。彼此同工，安尼肢体甲肢体中间就无意义，无一个整体就变做无活命会当服侍主的教会。就像亲像安尼，一个目睭是下伫整个身躯顶头，迄个目睭才有意义。啊，无迄目，所以目睭咱生伫面顶头，迄是足感恩的一项代志呢。啊，无目睭你啊摕来到玻璃杆仔顶头看卖咧。所有的一个机体，拢是斗伫整个全体顶头，迄个机体才变做有意义，才变做有气力，才变做有见证。我举一个咱应该是最近才发，毋是应该是最近发生的事，但是咱大家人拢知，郭俊明牧师过身。啊，咱知影伊也为教会受真济苦。1971年国事声明，1975阮的呼吁，1977人权宣言。啊，特别是人权宣言啊，叫迄个时阵的政府，互咱足头疼。啊，掠高牧师1980年4月24，高牧师去关4年外。探访高牧师的故事足多，但是我特别注意到一个故事。高牧师一个学生叫做温信林，啊，伊是台湾南台湾台湾的一间教会牧师。对南台湾走到屏东，屏东走到高雄，高雄坐火车去台北，为着要看高牧师一幕，讲袂使，是安那？这是家族会面的时间，其他的人学生袂使。温信林牧师甲高牧师的家族讲一句话，这句话互我拍动我的心。伊安尼讲：恁开门的时，门开较大个咧；入门的时，动作较慢一个，我目睭安尼影一个嘛好。我一直感觉这是基督的目睭。我要恁花食，喙干恁花啉。我做人客恁互我带，我赤身裸体恁互我穿，我破病恁顾我，我伫家里你来看我，是迄款的目睭。在历史上，即即款基督徒活出迄个见证，真正上上充满啊，互我有气力继续去走头一个路。第三，恁是基督的手。Damien the leper， 麻风病者 Damien， 出世伫比利时的一个庄卡，25岁做神父，后来志愿去夏威夷宣教。伫夏威夷有一个岛，专门收留遐麻风病的患者，人数约有800个。顶面，原主本是无定期到迄个岛，为遐人服务帮衬因。到后来，伊决定住落来，到遐泰国患者住做伙。顶面甲这泰国病院的患者做伙，
大做伙，为了改善因生活环境，伊招募一定收入去岛上改善因的生活，特别照顾因遐泰国患者所生落来囡仔。政府争取衫、食物、医药，伊家己做目工，替这泰国病的患者起厝。若有人过身，伊亲自替因顶观察。1884年，有一天透早，伊芳烧滚水，无细日的滚水刷滴落来，去滴到家己的骹的大骨母，无感觉。伊才知影讲，伊嘛得泰国病啊。伫迄早起的礼拜，伊第一句是 "We lepers"， 本来是讲 "You"， 即嘛讲 "We"， 咱才得泰国病的人。遐泰国患者知影讲啊，身份嘛对啊。后来无偌久，政府嘛知影，一定要伊离开迄个所在，伊回答会使。毋过，请伫下面的条件完成的时，才互我离开。伊讲，甲我治疗好，请一定着去送我倒转来。甲我治疗好，请一定送我倒转来，这艰苦人的中间。1889年4月15，伊安息伫主的怀抱。伊到岛上的时，第一暝无厝通住，因为遐真侪人骹歹、手歹，无法度去做起厝。伊困伫一张大树仔下骹，要过身的时，伊的委员干一个，甲我带到迄张树仔下骹。这是诚做耶稣基督的手的故事，为遐无手的人做代志，为遐无手的人做家具，为遐无手的人顶观察，遐骹手烂掉的人，诚做因的帮衬。我伫即款的故事，伫即款实实在在，到今仔日伫夏威夷市政府头前，还阁伫第一面的上帝顶头，我伫遐看到讲，有人回应马太25章的挑战。什么代志？恁做伫智美世一个，就是惊伊伫我。恁是基督的耳孔第4个。我神学老师的老师 D.D. Williams 有一句话我真意爱，从我读神学院的时，一直记到今仔日。这句话是安尼讲 ：Listen carefully in order to be a Christian。为着要做一个基督徒，你我得细字去听，细字去听。周围有人讲无厝通住无，有帮衬伊；有人讲破病无人来看我，有帮衬伊；有人讲我欠缺心内真艰苦无，有为祈祷。咱要因为咱安尼去听 ，in order to be a Christian， 咱真做一个基督徒。亚当·史密斯 （Adam Smith） 的一个分工论是真济经济原理中间，互济人知影一个。伊理论的想法就是讲，一个人做伊分业内面的工课，伫一个全体中间做伊分业的工课，有机的结连做伙，整个社会变作完全。伊意思是讲，做胖的人毋免去做裁缝，做裁缝的人毋免去做胖，掠鱼的人毋免去做鸭仔，做鸭仔的人嘛毋免去掠鱼。安尼每一个人认真做伙、合作伙，就是一个有效率的社会。我想，这个理论毋单单是伫经济学顶头是安尼讲，伫教会的事工嘛是安尼。双联教会做好双联教会的工课，中山做中山的工课，伫庄脚教会做庄脚的工课。每一个人做好家己的工课，是讲双联教会啦，每一个团体做好家己的工课，合起来就是一个有见证的教会。愿上帝帮助咱，通过这段咱大家算讲不止真实的圣经节，搁一摆来提醒思想咱家己。咱的生活是毋是伫信仰内面，正对基督的骹、基督的目睭、基督的手，正对伊的耳孔，来见证主耶稣基督。今仔日要伫咱的中间，同心来祈祷。主上帝，阮真正搁一摆将阮家己献身伫你的头前。阮真正爱安尼讲，阮毋若信你，阮常时要信入阮的厝边。我毋若仰望未来上帝国的降临，嘛仰望通过阮的参与，互阮的社区、互台北、互台湾，诚做更较可爱的所在。我毋若要讲，我要听你
上时阮嘛要听厝边亲像家己。主，阮若毋是安尼告别阮的信仰，就阮将共同的愿望活命变作死亡。主帮助阮，今仔是北区大专事工纪念主日，这个事工常常欠缺钱，恳求你也帮助阮，尽阮所会来帮助遐卑微的身躯。你伫过去安怎祝福双联教会，恳求你也祝福因所做，通过因所做，会当见证基督的疼伫这个所在。阮当心伫你面前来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也即我简单报告学生事工2项就好。头一项，咱大专事工的要紧性，我要强调一项。今仔大学生差不多是会当，你会差我会用要100%会当读大学。换一句话来讲，弟兄兄姐，认真做好这代学生事工。毋若是做即代的代志，上时是做下代的代志。因为即群人后日进入社会，是要成做明仔载社会的重要分子。第二，我请咱大家注意咱的基督教教育，毋若伫地方教会，搁爱伫中会、伫全台湾的教会。因为咱常常伫一个家庭的处理一个囡仔，咱毋得用偌济伫伊的幼稚园、小学、中学。也是讲到伫大学研究所，甚至出外留学，咱毋得用偌济的心情甲气力，总是咱若伫即个过程中间帮咱一淡薄，伫遐伫青年中间做工的人，我想会互即个事工得来足大的祝福，也愿上帝帮助咱，祝福咱的奉献，互咱奉献会当做一伊所以爱的工。多谢大家。多谢张牧师带来的分享。这是请咱所接过来吟圣诗182首，注释英文美娘，请起立做伙来吟。请坐。这是咱要用奉献来继续咱的礼拜。如果啦头一届来双联教会，毋知影奉献的意义的人，请你会当免奉献，无要紧。若还未填老名卡，伫卡面无填的人，伫一个位的头前有老名卡，请你会当摕来填，直接交哦。奉献的即事，毋通落伫地下内底，即是请咱做伙来奉献。
咱起立来做奉献的感谢。现在天父上帝，你是阮万福的本源，阮的一切拢是你所供应。只是阮将你赏赐阮的献淡薄的金钱做教会圣工路用出拢趁主你的旨意。阮安尼感恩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听者，这是我来报告几项。周报第5页，本会特别时间，今仔日的主日是总会所定的北区大专时间奉献主日。感谢张主任牧师代表北区大专中心来咱本会第一场的礼拜。对张主任牧师代表前来本会第2场甲第3场的礼拜，正道请安甲时间报告。愿上帝祝福大专中心所做的校园时间以及大学生的信仰生活。第2点，公报社甲咱本会有合作来翻译这个5位人的团契，海外建造家已经出版完成，要送咱会友一个家庭1本，请你礼拜堂外来领这本册。约我礼拜3月13是后礼拜的主日，是咱本会106年设教的纪念主日。咱要前往伫东港中学举办野外礼拜。迄一天，教会本堂只有第1场的礼拜，其他的各场礼拜，青年主日学甲青年牧区小组拢暂停。儿童主日学要伫东港中学来举行，欢迎兄弟报名参加。另外爱特别。详细的内容，请咱家己来看。一个补充报告就是讲，3月13野外礼拜的时阵爱特别提醒咱，若坐捷运转世代的巴士对新民路要起来的人，即要对后门要入来的兄弟，爱注意后门开放的时间是9点20到10点40。若是上晚到的人，你着爱行对真理街3巷，行到前门进入校园。第6页具体关怀部分，本会会友佮随会姊妹左慧芬姊妹的老母，伫2月18，安孝主怀定于3月7、8，下礼拜5上午10点伫本会10楼礼拜堂举行个别礼拜，请兄弟关心代祷甲参加，愿上帝安慰遗族。第6页的第5项，全教会灵修会3月7、9，拜六早起9点到下晡4点半，请咱第2来参加。其他各牧区的消息，请咱家己来看。这是要请牧师来欢迎来宾。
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我首先来介绍，今仔日第一遍甲咱做伙敬拜的兄弟姊妹吼，遮有桂清风牧师甲罗小金传道伫咱的中间，毋知在伫倒位，吼，后壁面吼，欢迎吼。伊是当米中会丰田教会、丰田长老教会的有遮吼。 欢迎恁！其他到第一遍来甲咱做伙敬拜兄弟，等下咱会当来引带到咱的贵宾室吼，互咱做进一步的交代。咱今日特别感谢即个张牧师吼，甲咱做伙分享吼。透过伊的分享，我本身有来非常感动啦吼。咱扮演好咱家己的角色吼。伫校园的事工中间，有大专中心因尽力咧推动。 咱着替因祈祷，替因支持，吼。咱的即个上帝国的时光可以扩大出去，吼。咱搁一遍拍鼓张牧师说一声。搁另外要大家提醒吼，咱今仔日即野外礼拜是报名的最后一天，吼。我相信还有足侪人还未报名。这是咱教会设到106周年，咱一个全体的一个庆祝，甲。 即纪念吼，牧师要甲大家分享的信息就是纪念吼。咱安怎纪念即个日子？吼，咱少年教会是安怎设立的？吼，是即前辈因安怎用因的听心甲信心伫遮设立。咱今日咱享受遐尼大的福气。所以咱同齐组织做伙感谢上帝。另外吼，咱也会去参观一寡历史的遮个。 即个所在吼，咱知影咱的前辈安怎伫即个所在将福音扩发出去吼。今仔特别有要赠送大家一家一户一本即个咱的吴威廉牧师的即个传记吼。即本吼那是一本旅行书啦吼。为虾米今仔要发互大家？就讲咱后礼拜当摕一本册吼，后壁面有一个简单的迄个附近的一寡真重要。 关于咱台湾宣教历史的即个地点吼，拢有伫即个后壁有一个做一个介绍。咱用一本册帮展览伫迄个所在吼，做一个信用的旅程吼。咱每一个拢是历史中间的一个人吼，咱拢参与伫上帝国宣教历史中间的一部分。所以咱做伙伫遐去做一个体验。所以即个活动非常重要，请大家一定爱报名去参加吼。搁有3月初9有一个灵修营吼。 灵修会，这对咱来讲呢真重要，因为咱3月份第3礼拜开始要有一个查经班要进行，这是一个查经班的一个导论，帮助咱安怎了解初代教会历史背景，所以请大家报名来参加，这是牧师要大家提醒，这时阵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阮感谢你的恩典，你互阮同心自执，伫你的面前领受你的话，主阮知。 阮是属伫你的机体中间的一部分，阮扮演好阮家己的角色，就会当荣光你，也互阮本身甲阮整个团体拢领受祝福。恳求主你赐福保守看顾互少年教会众兄弟姊妹，互阮尽阮的本分，互你的名得到荣耀。阮也将台北学生中心仰望交代伫主的手中，求主你保守看顾因所有的工作者，甲 这学生，互因尽力伫校园中间分享你的听，传播福音的信息，互更较侪人得到祝福。恳求主赐福保守看顾，阮也将桂清风牧师、罗小金传道仰望伫主的手中，求主你坚固因手所做的工，互因伫丰田教会服侍过程中间力上加力，稳上加稳，保守看顾阮在座所有兄弟姊妹。 互阮的忧伤的人得到安慰，病痛得到医治，也所有兄弟姊妹拢充满信心，为着你尽阮的本分，尽阮的气力，恳求主你帮助阮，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这是咱来言要线会诗信诗516首，这是礼拜将要煞。 请起立做伙来吟。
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以及圣神的帮助，甲恁众大家三角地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免。请坐，落岛社温，强受车恳。